暨236周年的一个祭典。非常感谢我们客委会范佐民副主委亲自的参加，也非常感谢我们这一次的关西镇时光联庄的祭典区，大家都非常热心来举办这一次的祭典活动。我们这一次平林国小的小学生他来做礼生，用客家话来读这个祝文。五五中乃属姓管李苗思公是五个座，邀请到我们所有八音团队跟我们的街舞一起来在庙前来表演，祭典的活动非常精彩而且热闹，展现了我们客家乡亲对义民爷爷的一个尊崇，所以这是我们客家的义民祭最具有代表的一个精神。